疯狂，加油加油！侨胞热情欢迎2018年总统蔡英文前往美国加州雷根图书馆参访，简单发表谈话。相隔五年，英国金融时报报道，总统蔡英文预计四月初计划出访中美洲友邦，期间过境美国加州跟纽约停留。除了再次前往雷根图书馆发表演说，还顺道与美国联邦众议院议长麦卡锡会晤。这举动被外界解读是台美关系大跃进，消息一出引发关注。元首外交，我们的高层外交是我们外交部非常重要工作的一环，所以我们都随时在努力在做安排。那还没有安排完成之前，我们是没有资讯对外面来做说明，但是如果安排完成，我们一定会来做报告。外交部没有正式回应，但之前传出麦卡锡有计划访台，传出如今变更地点，换到美国加州。根据了解，主要是我国为了避免再次重演去年八月裴洛西访台后绕台军演的乱象，因此向美方提出建议。中共一再有动作的话，我们国军的本务工作就作战嘛，训练嘛，我们不期望发生，但我们不容许一再对我们的挑衅。台美双方可能碰面，有蓝委呼吁应该取消类似活动，避免台海紧张情势升级。不过绿委持乐观态度，全世界现在都乐于跟台湾有官方正式的往来。那甚至是国会的往来、政府的往来，我认为这都应该值得鼓励，都绝对对台湾有利。绿委多盼能够成型，形成台美双方不愿证实、低调保密，避免让中共找到借口师出有名。东森新闻政治中心台北报道。